同事发了一张图给我看，说他的客户非常不满意。我分析了一下这张图，这个图有点像20年前的图啊，非主流的年代啊。nhớ không em lời hứa ngày xưa mình bên nhau dưới ánh trăng đã nguyên thề。首先删掉那些无法忍受的同事那些做好的图层。首先找参考图找感觉，整张图瞬间按下来，给上一个蓝紫色，这是一个很黑的黑夜啊。我们的玻璃要分出明暗面，玻璃要刷出 bling bling 的感觉。继续加我们的这个商业气氛，商业气氛的要素是不断的加多一点树木啊、闪座啊、咖啡座啊，还有这个气球啊、雕塑啊，不断的往实里加。客户看到商业气氛那么浓，肯定很满意啊。我们继续在路面里面加上这个路灯，路灯的话呢，不断的加上表达这个路网的关系。还有整张图最重要的地方就是车线。车线的话呢，一定要加的很细腻，记得了，还要有转弯的地方，一定要很细腻、很细腻的做，这样客户看了会很开心的。还有呢，我们在我们的这个照片里面呢，勾选出来，把真实的照片忽明忽暗的马路叠加进去，这就是我们所说的鸟瞰图的真正的情感所在啊！继续的加这种路灯的照射 ，bling bling 的感觉很繁华耶。我们的这个玻璃里面呢，加上这种内透灯，内透灯是表达一个城市繁华的关键所在。而且呢，我们在每栋玻璃楼加上LED 灯啊，凸显一个主体。继续的加这种光效，继续刷光啊，很繁华。水呢一定要加这种水的叠加，还有这个水灯的一个反射，还有这个船的一个尾浪啊，一定要加啊。周围的楼肯定要星光点点了，对不对？最后加上这个大雾啊，很冷的大雾，很有感觉啊。哇，所有的建筑一下子被那个光照射进去啊。大功告成，我们对比下制作前后，老铁们点个赞，新年快乐啊！关注我，这里有你在外面搜索不到的建筑表现干货知识。